下一下，下一下，下一下，哎呦，他怎么冷啊？不是打喷嚏这样子啊？他就是有时候打点喷嚏，没事，喷嚏会好这样了。的是吧？不是空调太低吧？没事的，打喷嚏多正常。我们那里打个喷嚏要叫一下"千岁万岁万万岁！哦，千岁，哦，万岁。月长多少？一个月长了1斤多。我也不知道该长多少，不记得了。长得多的哦，一个月可以长5斤，那长得很快的了，一个月可以长10公分。这么快的？嗯，它长得不快，它长得慢。但是他这些动作也是，觉得是很行。我们这小孩生下，我说我，那是差多了，但是第一个月是长很多的。剩下的也没很大，7.2斤。以前我们以前的小孩，哎呦，你看起码还会三个月才会，这样的，他现在就会了。是。没有别的小孩都会讲安哥的，他还不会讲。那就是现在这个年代。你看他配合的很好哎，对着叔叔笑啊。今天一直在哭，今天晚上起来状态这么好。就是的。那么高兴，吃饱了，哎，先哭说饿了，也可能有点不舒服，今天有点胀气，又有胀气，那怎么办？医生说怎么办？做操，揉肚子，然后压腿。那你给他搞吧。对啊，每次。还有吃完了之后要拍。吃完了以后要拍，你看人家状态多好啊，一笑啊。讲话哎，那在跟叔叔讲话呢，这多高兴啊！哎，看来他还是喜欢热闹啊。当时，小孩喜欢热闹的，真的，小孩很喜欢热闹的。再大一点就更喜欢热闹。一个人他也不高兴的。一个人静悄悄的是吧？睡觉就安静。大点可以去公园了啊！现在都去公园了。之前，是吧？在他们在那里施工，他睡得可好了。那挖，施工那个什么？打转，对啊、那个机器打转，他听得很舒服，像音乐伴奏一样。对呀、这里，那一边，这边，这边，过来，过来。还是你奶奶的会的。太婆了，我是太婆了。咦咦咦咦咦。